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个 EK 超强的无线麦克风组。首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它只要接上电源，然后一条音源线跟随便一个喇叭对接，那你使用它配合的麦克风就可以讲话。喂喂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那它的声音是从麦克风这里讲话传渡到这个主机，那它声音由着这条线跟这个喇叭连接，声音会从这边出来。那音乐的部分呢，怎么进去？它这边有一个 line in 的部分，看你这条声音输入，看是跟手机对接，或者是电脑对接，或者是它可以插 USB， 真的是超方便的。手机播什么音乐就马上变成一组音响。有需要的话，欢迎来到我的卖场选购，谢谢。